Kingsman Redeemer， 它英文叫 Kingsman Redeemer。 那这里呢我们可不可以先把 PowerPoint 打开一下哈。好，首先呢我请大家来跟我念一下这个路德记二章二十节，还有路德记的四章十三节跟十四节啊。那一二三，请拿俄米对俄父说，愿那人蒙耶和华赐福。 因为他不断地恩待活人死，然后厄米又说，那是我们本族的人，是一个致敬的亲属。先停在这里哈，致敬的亲属在这里呢，完整的翻译出来哈。那个，因为在我们的和合本里面，中文呢就把它称作致敬的亲属，它其实不是只是一个亲属而已哈。那如果你看那个 NIV 或 King James 的版本，英文的版本呢，你会看到它，比如说他是 one of our kinsmen。 Redeemers， 好，先大家先记得这个字哈 ，Kingsman Redeemers， 我等一下再解释哈。那好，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主题哈，救赎主的意思就是 Kingsman Redeemer， 不是只有救主而已哈。好，那我们再读这个路德记四章第十三节跟十四节，于是波阿斯娶了路德为妻，与她同房，耶和华使她怀孕，生了一个儿子。妇人们对拿俄米说。 耶和华是应当称颂，因为今日没有撇下你，使你无致敬的亲属。愿这孩子在以色列中得名声。好，在这里呢，是那个拿奥米的那个朋友们哦，或邻居们，这跟他讲说，对拿奥米讲说，耶和华的神呢，以色列的神呢，是应当称颂，没有撇下。然后没有，为什么没有撇下你呢？因为他说。 他让你有致敬的亲属，一样就是 Kingsman Redeemer， 好，他为你存留了所谓的救赎主，好这个意思。好，所以呢，从这里呢，我们就开始有一个开启哈。我们说耶稣基督呢是我们生命中的救主，这是一点都没错的。好，那这以英文来讲呢，就是 Deliverer， 好是 Deliverer， 他是我们的救主，但是呢，他不仅仅是救主。 他还是救赎主，好，这两个观念有点不太一样哈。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今天呢，有位我们的一个朋友被弟兄我们的一个朋友被这个恐怖分子给绑架，假设这样子哈。OK， 然后呢，就突然呢来了一位武功很高强的，哦，他呢就跑进去呢，用轻功很快速进去，然后把这些人都点穴点一点，歹徒都点穴点一点，然后呢就把这个朋友给救出来了。 哎呦，我说这是什么？ 大能的救主 ，OK， 他是 deliverer，OK，、okay? 他很有能力，他是个救主 ，OK， 但是呢，圣经里面是的那个我们的神呢，是不是大有能力？是雅各的大能者，他是 deliverer， 没问题，是非常对的。可是不仅仅如此而已，所以你就比如说，好康的或康哎，好康还在后面，所以你信耶稣呢，好康还在后面啊，好 ，OK， 为什么好康还在后面？ 因为他还是我们的救赎主，那这个救赎主呢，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呢，他是叫做那个 Kingsman Redeemer。 那为什么叫 Kingsman Redeemer 哈？这个 King 的意思就是近亲的意思，就是说跟你是弟兄、兄弟，或者是你的叔叔、伯伯这样子的弟兄，好，这是非常亲的，跟你的血脉血缘是有连结的，好，这个意思是至亲的。但是呢，他同时是怎么样？是 Redeemer。 那因为他是必须要是男性，所以呢叫做加一个 man， 所以这个 king 近亲的后面加一个 man 叫 kinsman， 哦，然后救赎者 redeemer， 所以完整的要来传述刚刚我们所读的路德记的四章十三节跟十四节那个所谓的那个至亲的亲属，为这个观念就是要从这个所谓的 kinsman redeemer 从这个角度切进来了解。好，那。 也就这样子，我们才能够明白为什么这个拿奥米对他的媳妇讲说，耶和华呢，神呢还有为你存留的一个救赎主，还有一个 Kingsman Redeemer， 你不是没有盼望，你知道意思？好，然后呢，这个同时呢，后面呢不只是这样，后面最后的结局的时候呢，是拿奥米。 这个婆婆呢，她的旁边的邻居也来跟她讲说，耶和华以色列是应当称颂的，好、哦，不只是你的媳妇，你的儿媳妇是，哦
哦，有这个救赎主，你也是一样，他也是耶和华神以色列神为你存留的一个救赎主，这个 Kingsman Redeemer， 他没有撇下 ，OK， 好、哦，就是因为这样子，这就是这个经文里面一个比较深刻的含义啊。那这个为什么我们要来明白什么叫救赎主？就是因为我们明白了救赎主的含义的时候呢，他能够帮助我们领受哦，领受那个更完对救恩呢，对耶稣基督为我们所成就的这个救赎啊，这个救恩呢，它的怎么样的广，怎么样的深呢？我们会有更完全的一个领受。好、哦，所以我们今天呢，就是要从这个救赎主这个角度切进来，要来领受这个更深的这个恩典哈、哦。那刚刚我已经解释过这个至亲的亲属 ，kinsman redeemer 哈、哦，那。希伯来文的字，希伯来文有一个专有名称，这个很好叫，很好记，好、哦、叫 Goel， 大家一起讲一下 Goel， 好、哦、就这样，或者很好记哈、哦，就不用像英文讲的漏梗啊，就讲很长 ，Kingsman Redeemer， 叫 Goel，You got a Goel，OK， 好、哦、这样子哈、哦，所以以后呢也可以称我们生命中的救赎主啊，耶稣啊，就是 Yeshua， 我上次跟你们说过一句话，耶稣的名字嘛，在希伯来叫 Yeshua， 就跟耶稣亚一样嘛，对 ，Yeshua。Yeshua 就是你的 Goel， OK， Yeshua 我的 Goel， 好，救赎主，好，那我们现在来看哦，深入来看路德记，圣经里面哦，路德记虽然只有四篇啊，但是它里面隐藏了非常丰富的宝藏。那个，那我们今天就是说，只是从这个救赎主，从路德跟这个，拿奥米这个，从他们身上，还有从瓜身上，我们来探讨这个救赎主的含义哈。那有读过路德记的请举手一下。哦 ，OK， 好，那我大概讲一下摘要了哈，很简短。基本上呢，有五个人从那个以色列呢，在饥荒的时候，他们离开以色列，有五个人哈，就是一家呢是，哎，对不起，我想看，一二三四，四家四口了哈，就是呢。拿奥米，然后呢，跟他的先生叫做以利米勒，对，叫以利米勒哈、哦，以比米勒。那这对夫妇就带了两个儿子，就离开了那个饥荒的地方啊、然后到了摩押地，外邦人的地，摩押地啊、哦，到那里去居住。那两个儿子们也就在那里娶了摩押的两个女人做妻子啊，这个呢。本来是不符合，这是不符合那个摩西的律法，不合上帝的规定。好，但是呢，他们就是离开那里到那里去住，然后也娶了这两个摩押女子为妻。但是呢，情况是越来越糟糕，到最后呢，三个男人都死了。好、哦，就是拿奥米的先生呢死了，就是这个，我们来讲就是公公婆婆那个公公死了。那下面两个儿子呢也死了，所以呢就剩下三个寡妇，这家就变成三个寡妇。好、哦，三个寡妇里面呢，那个婆婆就叫拿奥米，叫拿奥米。那其中的一个寡妇就回去了，回到她的本族本乡摩押地去了。另外一个寡妇就叫做路德，她就呢跟拿奥米呢两个就回到了。以色列地，回到伯利恒这个地方，所以呢，这个故事就从此展开了。好，展开了。那所以拿一个是婆婆，一个是媳妇，那这两个呢都是寡妇，好，然后都没有儿子，不只是寡妇，而且没有儿子，这样子。所以在那个时代呢，一个女人呢，她没有，就是寡妇呢是很可怜的，因为寡妇常常被人家欺压的，所以。那个上帝呢，耶和华神就特别在那个摩在那个旧约里面特别说要为寡妇伸冤，有没有？好、哦，而且好，那他为寡妇跟孤儿伸冤的，好，那所以呢，没有先生，没有丈夫，就表示说你没有保护者，没有人来遮盖你，没有人来保护你，这个意思。好、哦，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没有儿子的话，你没有儿子的话，就等于更没有一个未来，你知道吗？所以这个整个生命的光景来讲呢，他。基本上就是这个现状是一个没有希望的一个现状，但是呢，他的未来呢也是一个绝望的一个情况。可是，
意外的美好的结局。这是怎么发生的？为什么从一个困苦无情绝望的一个人生，最后突然有一个大的扭转，然后呢有一个美好充满盼望的一个人生的重新的开始，这事情是怎么发生的？那路德西就要讲这个。那这里面就是有一个关键的人物，这个关键人物叫做波阿斯。好，这个波阿斯呢，因为在他们的生命当中怎么样，有一位救赎主，就是 Kingsman Redeemer 至亲的救赎者 Kingsman Redeemer 的出现，以至于怎么样，以至于这个绝望困苦无情的局面呢被扭转过来，然后呢从此开始了这样子的一个美好的一个人生，全新的人生展开来了，远超所求所想。好，这里面在讲的，就虽然是在讲拿奥米跟这个路德的这个故事，这个真实发生，其实他是也是在讲你跟我的故事，我们也在这里面了、啊。好，只是我们的人生里面一样，也是会有像路德、拿奥米这样子的一个经历，很多基督徒人生会走过这样的经历，所以他写在这里，不是单单是在写拿奥米跟路德，也不单在那里呢，在那边借着波阿斯这个救赎主的角色的出现，好、哦，他所做的事情呢，来描述那个波阿斯，他同时透过这个角色要来诠释耶稣基督，我们真的生命中的救赎者。他要在我们生命中要做何等奇妙的大事。好，所以大家我就从这个角度我们来探讨哈。